在2025年第7届中国天津国际直升机博览会的开幕式上，陆军风雷飞行表演队呼啸而至。各级北京本地。第一个表演科目是7架直升机组成的舰型编队低空通场，其中包含5架直10和2架直20。编队离地仅70米，时速180公里。如此低空高速的密集编队，操纵难度极大。直升机编队飞行的精准美学背后，是远超固定翼飞机的操控难题。直升机的升力由主旋翼旋转产生，长机的旋翼气流会直接冲击僚机姿态，气流紊乱可能导致后方直升机颠簸，升力骤变。此次编队同时包含直10与直20两种机型，二者旋翼直径、性能与气动布局均有差异，气流干扰的叠加效应进一步放大了操控难度。直10有个霸气的名字叫霹雳火，它是我国自行研发的第1款中型专用武装直升机，战场生存力高，对地攻击能力强，能在全天候复杂战场环境下遂行多种作战任务。在第7届中国天津国际直升机博览会上，不仅有直10这样的专用武装直升机展现强大战力，我国直升机家族中的多面手直20突，在2025年93阅兵首秀后，第一次与公众近距离见面。它与普通直20在外形上的最大区别，是机身两侧新增了2个短翼武器挂架，可挂载不同种类弹药。同时，机身下方加装了副油箱，大幅提升航程。火控、稳瞄、防护等设备以及航电、飞控系统均完成适应性改进。这架直20突既能打前锋，又能打后卫，是名副其实的战场多面手。它的材料结构，我觉得它非常棒，就是我们敢去用它来做大机动、高强机动，再一个呢，就是它的气动性非常好，就是飞起来正常情况下还非常丝滑。还有呢，就是它的航电系统也比以往的得到了很大的升级，还有它的飞控系统更加优化。我们知道20突和2017一样，它有了电传飞控系统。原来呢，我们的这种试探性的这种操纵，现在变成了精准的这种厘米级、毫米级的这种操纵。所以对我们飞行员来说，就是我们自己飞的是一个科技类产品，对，不是以前的那种纯机械的这种摸索。首先呢，它可以快速投送兵力到达相关的作战区域。那么在飞行的过程中，一旦发现对方的高价值目标，也可以使用反坦克导弹、机枪吊舱，包括火箭弹发射槽，针对目标进行打击。确实是突运一体。那么既有这种运输直升机的属性，也有武装直升机的属性。那么相信呢，在直20突的这个机体内部，也有很多信息化保障的这样的一些设备，可以进行最大程度的数据的互联互通，也可以进行情报共享。所以呢，在低空的作战体系当中，它是一个核心的作战平台，也是火力输出平台。当然了，进行这种信息层面的联通和保障，它也可以发挥独特的作用。那么未来呢，在低空作战的场景当中，直20突是可运可打，而且呢，也可以带动更多的兵力，构成融合化、一体化的低空作战体系。接下来即将展开的是战场空地救援科目，一架直10武装直升机率先升空，低空突进执行开道侦察任务，2架直20救援直升机随即跟进，朝着任务区域高速机动，准备降落展开救援作业。完成前出侦察的直10迅速拉升高度，转入空中警戒状态，严密监控周边战场态势。直10与直20组成的协同编队，全程依托可靠情报员精准行动。直10搭载的先进传感器持续捕获战场信息，通过专用数据链系统及保密通信设备，与直20机组成员保持实时数据互通，整个救援流程衔接紧密，信息流转高效。
直10和直20它构成的一个小编队，在相关的任务区内确实有信息云，或者说有这样的一个情报云去作为支持。因为直10武装直升机它的传感器比较先进，可以及时的通过数据链系统，包括保密的通信设备和直20的机组成员一直处于密切沟通的状态。整个的过程体现出的都是这样的一个实战的价值。精彩的飞行表演背后，是现代陆航体系化作战能力的集中展现。在静态展示区，直19武装直升机既是树梢杀手，又是空中侦察尖兵。其机头前侧的光电转塔能与飞行员的头盔、屏幕联动，实现指哪打哪。机头上方的毫米波雷达观察范围更广，能通过数据链将情报传输给战友，引导火力摧毁目标。旁边的直10武装直升机体型更大，承担主力打击角色。它的武器挂架和弹药种类非常丰富，包括火箭弹吊舱、空地导弹，以及专门针对装甲战车的 AKD9、AKD10 反坦克导弹，还有用于对抗空中目标的空导弹，以及转轮式航空机枪吊舱。直10和直19组成的列歼组合，构成了低空火力骨干。除了这对最佳搭档，低空作战体系还有更全面的立体突击组合。直20化身空中运输机，负责将精锐步兵快速投送至核心地点。直10和直19则提前清除沿途的敌方火力点，为直20开辟安全航线。体型更大的直8L 运输机承担重型运输任务，将突击车、迫击炮等重型装备运抵前线。这时的机降步兵能够落地即作战，作战能持续。要实现并强化这一整套由侦察、护航、突击到重装投送构成的作战链条，离不开直升机装备自身性能的持续提升与功能拓展。首次以真机参展的直10 ME， 作为直10的深度改进出口型，核心升级了动力系统，并增强了防护与电子战能力。更为关键的是，这些有人驾驶直升机还能与玄鸽系列无人直升机实现协同作战。无人直升机可率先前出，在高风险区域执行侦察任务，并将精准情报实时回传，从而让后续战术行动的制定更加精准高效。无人直升机可以当排头兵，可以当开路先锋。那么针对危险的作战环境进行有效的侦察，把情报传送给武装直升机和其他的一些军用直升机。那这样的话呢，大家在进入战场，在进入任务区之前，就可以获取更多更精准的情报。那么相关的战术战法的组织会变得更加的有针对性，也会变得更加的精准。此次受阅的舰载无人直升机，它是旋翼家族的后起之秀。它的列装无疑为战舰又添上了一双探天摸海的眼睛。舰载型无人直升机一般随舰配装在舰船上，能够充分发挥全天候无人化的甲板垂直起降能力，是中小型舰船重要的升空平台。在高海况条件下，无人直升机能否快速、准确识别多维运动的飞行甲板状态，并实时调整机身姿态，保持和飞行甲板同步，尤为关键。这款绿色的直升机是玄鸽 500CJ 舰载无人直升机，机腹下方的起落架装有一个看起来像鱼叉的装置。着舰时，鱼叉和舰船甲板的格栅紧紧相扣，就能将直升机稳稳停放在甲板上。在任务功能这块呢，我们能够搭载多型的模块化载荷，比方说可以执行这个搜索呀，包括这个对目标区域的侦查，包括一些这个通信的一些中继任务。同时呢，这个和有人机包括这个一些系列化的舰船
实现互联互通，实现做到一个空中的信息化的节点，能够融入整个这个全的一个大的网络。玄歌系列无人直升机是空中无人装备的代表。玄歌500B 型采用跷跷板式旋翼设计，属于500公斤级通用型无人直升机，实用升限达5000米。在其基础上研制的玄歌500C 型是我国首款高原无人直升机。为降低阻力，提升高原飞行性能，它的所有部件和设备均安装在机身蒙皮内部，外观简洁明快。好，再说，额定。玄歌500C 具备自主起降和自主悬停机动能力，输入程序指令后即可自主完成所有飞行动作。好，我们开始准备航线飞行，放飞。它对起降地理环境要求低，10米见方的硬质地面就能开展作业，还能实现异地起降，在应急救援、物资投送、通信搜索等领域应用广泛。自主控制的技术是无人直升机控制的一个关键因素，它可以实时的监测无人直升机的这个速度、加速度，以及它飞机的一些姿态相关的一些数据。然后根据这些数据，通过这个先进的飞控，然后来进行这个稳定控制。再一个呢，就是咱们说的这个链路传输、信息传输，它要机跟站之间要形成这个通信，尤其是在异地起降或者控制权交接这些这个场景底下使用的时候，更是对这个测控与信息传输系统的稳定通信提了更高的要求。工作人员正在对玄歌500C 高原运输型无人直升机进行投放前检查，它机腹下方挂载红色包裹，即将执行高原物资投放任务。该机型能够在海拔5000米高度起飞，最大升限7000米，足以俯瞰青藏高原。此刻它已抵达预定空域，在离地约15米处悬停，准备实施精准投放。这款高原无人直升机最大起飞重量500千克，最大载荷达170千克，装载能力强劲。在结构机身这一块呢，采用了全浮台低成本的这个浮台一体化结构机身，目标是干嘛呢？是用来降低飞行的这个飞机的空气重量，为任务载荷留出空间。同时呢，针对这个动力涡轮发动机的这个涡轮增压以及飞控的和飞发综合匹配，进行了优化设计，提升了飞行稳定性和抗风能力。无人直升机要成功升空，需历经多重严苛考验。风洞试验便是关键一环，它堪称飞行器的孵化器，是飞行器总体气动设计中至关重要的试验验证环节。这款专用直流开口风洞，专为直升机低速吹风试验打造。试验区域从进气段延伸至扩散段，尺寸达8米长、6米宽，足以容纳2辆小汽车。试验采用缩比模型，以吸风模式开展测试。相比传统吹风模式，吸风模式能让气流更流畅均匀。风洞内的空气压缩机可瞬间为试验区域提供50米每秒的风速，满足绝大多数直升机的试验需求。这座100米级风洞为我国多型直升机的空气动力学研究提供了坚实的设施保障与能力支撑。直升机素有铁翼飞旋的美誉，但其旋翼桨叶并非铁质，这些看似金属质感的桨叶，实则采用复合材料制成，不仅重量轻便，
还能有效降低飞行器整机自重，提升燃油效率与航程。我们所有桨叶加起来的重量占比只占咱们直升机的3.1%左右，这是一个非常高的重量效率。这个意味着我们可以用最小的重量代价，拉起我们最大的这么一个所有成绩的一个起飞重量，也就意味着我们可以有更多的商载、更远的航程，同时我们的桨叶是无限寿命的，而且可以在我们的这个零下可以到-50度，零上可以到正60度，然后还可以在我们的这个湿热、盐雾、腐蚀、高原、高寒、海洋环境，就咱们国内全疆的这么一个状态去使用。依托中国直升机设计研究所，我国自主研发的无人直升机，实现了从举步维艰到百花齐放的跨越式发展，技术水平跻身世界前列。如今，无人直升机正不断拓展应用领域，成为能上山敢下海的多用途利器。在直升机这一重要分支蓬勃发展的同时，中国整个无人机产业，特别是在技术门槛更高、战略价值更突出的高端固定翼无人机领域，也正迎来关键型号的突破与实战能力的跃升。2025年12月11日，9天无人机在陕西蒲城圆满完成首飞，这标志着我国大型无人机技术实现新突破。该无人机由陕西无人装备科技有限责任公司委托航空工业第一飞机设计研究院设计，采用通用平台加模块化任务载荷设计理念，依托自主集成技术创新，具备大载重、高升限、宽速域、短起降等核心优势。它的机长16.35米，翼展25米，最大起飞重量16吨，载荷能力达6000公斤，续航时间12小时，转场航程7000公里，性能指标位居同类产品前列。相比于常见的运输无人机，9天无人机拥有大、远、快、高4大核心优势。大是指它的起飞重量大，基于这一特点，无人机可挂载武器、先进传感器等多种任务载荷。所以从这些装备去看呢，这个无人机好像已经成了空中的五库机，五库机再加上叫子母载机，所以它可以把无人机现在的侦察能力、干扰能力，包括打击能力三者合一。9天无人机的成功首飞，标志着我国在大载重、长航程通用无人机平台技术上取得重要进展。与此同时，在高空、高速、隐身化作战平台这一前沿方向上，我国也完成了关键型号的验证。2025年年末，彩虹7高空高速长航时无人机在西北某机场成功首飞。此前，该机已在2024年第15届中国航展上公开亮相。彩虹7无人机翼展27.3米，最大起飞重量8吨，巡航速度0.5马赫，实用升限约16000米。与彩虹家族其他成员不同，该机采用了独特的飞翼布局，翼身高度融合。其发动机进气口位于机身上方，尾喷管采用半隐藏式设计，配合隐身涂料及对各类舱盖、弹舱的隐身处理，使其具备了优异的低可探测性能。彩虹7的设计核心在于强化广域隐蔽侦察与情报保障能力，可实现远程巡航、隐蔽探测。该机可搭载多种高性能任务载荷，满足复杂战场环境下的对地观测、数据中继等高端需求。如果它的机翼折叠，然后其他方面可以缩小空间，完全可以上舰使用。如果真的在海上咱们形成这个无人机航母，这个穿透力和打击力全球独一份。所以下一步如果海空通用形成这个舰载机，我想这架无人机能够在未来海战中发挥至关重要的作用。